天书现世乱花迷，图文难辨古今疑。学者纷纭穷考据，莫知何时始称奇。大家好，在下奇闻居士，一本用天书写就的古代手稿，内容无人能懂，图画诡异莫测。600年来，它让国王着迷，让科学家困惑，甚至连破译那萃密码的天才都对它束手无策。这就是世界上最神秘的书籍——伏尼契手稿。它的每一页都充满谜团。植物图鉴中画着从未见过的花草，根系长出痛苦的人头，天文图表中布满难以理解的符号，一群古怪的裸女在管道中嬉戏，她们的身体比例失真，却又显得诡异的和谐。究竟是谁创造了这本神秘的手稿？它究竟隐藏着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？是我们无法理解的古代知识，还是某个巧妙的骗局？今天，让我们一起走进这个困扰了人类数百年的谜题。1912年，意大利罗马郊外的蒙德拉贡别墅，古老的砖墙和历史的尘埃笼罩着这片宁静的土地。一个名叫威尔弗雷德·伏尼契的波兰裔古董商，在满是尘土的古籍堆中，发现了一份异常的羊皮纸手稿。这本手稿的外观简单，并没有华丽的装饰，却散发出一种难以言喻的吸引力。它并非中世纪的宗教经文，也不是哲学经典，而是由一连串无法辨认的文字和奇异插图组成。伏尼契深知这份手稿非同凡响，立即决定将它买下。这便是后来举世闻名的伏尼契手稿。这本手稿长达234页，文字流畅且复杂，仿佛是某种古老的语言，却没有任何人能够解读它的含义。手稿中的字体被称为角形架字母，这些字母形状独特，常常以奇妙的方式连接在一起，形成一种曲线优美的书写风格。而手稿中最引人注目的是那些色彩艳丽的插图，无法辨识的植物，裸体女性在水上乐园中的奇异场景，以及形态怪异的植物和动物，似乎是自然界中各种生命的混合体。其中有些图案的根系像章鱼触手般伸展，甚至长出了表情痛苦的人头。伏尼契通过对纸张、墨水和插图的分析，推测这份手稿的创作年代大约在15世纪初，可能是1404到1438年之间。虽然这份手稿的具体来源一直没有明确的记录，但通过一些线索，研究者们逐渐揭开了它的一些历史背景。根据与手稿一同发现的信件，学者们得知，这曾经是神圣罗马帝国皇帝鲁道夫2世的收藏品。鲁道夫2世是一位对神秘事物着迷的皇帝，他花费了大量金钱购买这份手稿，甚至传言他为此付出了当时价值9万美元的巨额费用。在他的统治下，布拉格成为了神秘主义和早期科学探究的中心。这本神秘的手稿，其文字无人能解，插图难以理解，究竟隐藏着怎样的秘密？这个问题至今仍在困扰着众多研究者。伏尼契意识到，凭自己一个人的力量，根本无法解开这本神秘手稿的谜团。于是，他将手稿的副本寄送给了各领域的学者和密码专家，期待有人能揭开这段如同迷宫般的文字。然而，尽管众多顶尖学者纷纷投入了研究，这份手稿的文字和插图不仅没有带来任何突破，反而使他们陷入了更深的困惑。过去90多年里，许多专家，包括2战时期著名的密码学天才威廉·弗里德曼和他的妻子伊丽莎白，也曾为解读伏尼契手稿付出了大量心血，但最终都无功而返。手稿依旧保持着神秘的面纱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一些学者开始质疑手稿的真实性，认为它或许并不是一个复杂的密码或失落的语言，而只是一个精心策划的骗局。毕竟，谁会花费如此巨大的心力，创作一本230页的天书，目的却仅仅是为了制造虚假的神秘感？然而，许多人反对这种观点，指出伏尼契手稿的文字排列并非完全无序，它展现了某种规律性，
甚至具有类似自然语言的统计特征。某些字符组合的频率、单词长度的分布等都暗示着，手稿的作者很可能遵循了某种系统，而不是随意拼凑。这使得手稿即使是骗局，也必然是一个构思巧妙、异常复杂的骗局。尽管如此，伏尼契手稿的解读者们像是迷宫中的探险者，陷入了无尽的循环。德国科学家克劳斯·施梅曾指出，这些解读者就像研究肯尼迪总统遇刺案的学者一样，提出无数理论，却又不断被推翻，仿佛进入了一个死胡同。2017年，英国历史学家尼古拉斯·吉布斯声称自己破译了手稿，称它为一本中世纪的女性健康指南，认为手稿的文字其实是拉丁语的缩写形式。吉布斯依据手稿中的插图与中世纪医学文献对比，试图证明自己的理论。然而，这一解读很快被学者们反驳。中世纪研究专家丽莎·费金戴维斯指出，吉布斯的所谓拉丁语缩写根本不符合拉丁语的语法规则，也无法构成任何有意义的句子，进一步加深了手稿谜团的深不可测。尽管吉布斯等人的理论层出不穷，有人认为手稿隐藏着炼金术的秘密，有人甚至猜测它是外星文明的遗物，但所有这些猜测都缺乏实质性证据，最终无一例外地折戟沉沙。伏尼契手稿的百年谜团吸引了来自各个领域的研究者，他们开始超越传统的密码学和语言学方法，尝试新的技术和思路来破解其中的秘密。从20世纪后期开始，跨学科的合作成为了解谜的关键。早期研究者主要依赖放大镜来寻找文字中的微小符号，或将手稿与已知语言进行比对。有些人认为手稿使用了一种古老的速记法，也有尝试将其翻译为拉丁语、希伯来语，甚至中文，但这些努力并未取得实质性进展。随着计算机技术的崛起，研究进入了新阶段，学者们开始利用统计分析来研究手稿中的文字分布和统计特征。物理学家安德烈亚斯·希纳提出，手稿的字符序列可能来源于随机过程，而非自然语言。这一理论与之前的语言解读尝试截然不同，激发了更多讨论。与此同时，巴西和德国的科学家团队却认为，手稿的文字更像是某种未知的语言，而非随机字符。不同的研究结果虽然矛盾，但也促使更多学者深入探索。此外，对手稿插图的研究也取得了一些进展。植物学家亚瑟·塔克发现，手稿中的植物图案与16世纪美洲植物相似，这使得一些人猜测手稿可能与美洲文明有关。然而，缺乏确凿证据，这一观点仍存争议。研究者还尝试了16世纪意大利数学家吉罗拉莫·卡尔达诺发明的卡尔达诺网格加密工具。这种工具通过镂空方格生成具有特定统计特征的字符序列。令人惊讶的是，伏尼契手稿中的字符特征与卡尔达诺网格生成的模式非常相似。虽然使用这种工具生成的文字没有揭示任何有意义的内容，但它为手稿可能是精巧的骗局这一理论提供了支持。这些跨学科的尝试并未解决谜团，但他们为未来的研究提供了新的思路。学者们相信，结合不同学科的知识和技术，最终能够揭开这个困扰了人类数百年的谜团。600年来，伏尼契手稿依然像一个沉默的斯芬克斯，守护着它的秘密。尽管无数学者倾注心血，我们依旧无法解读其中任何一个单词，也无法确定它的真正用途。但正是这种无法解开的谜团，赋予了它一种无法抗拒的魅力，吸引着从国王到密码学家，从炼金术士到普通解密爱好者的关注。即使是文学巨匠翁贝托埃科，在参观耶鲁大学的贝内克图书馆时，也对它表现出浓厚的兴趣。这份手稿的魅力在于它承载着无限可能，它可能蕴藏改变世界的惊人秘密，也可能只是某个中世纪学者的随手涂鸦。正如研究者尼克·佩林指出，
手稿的真正价值不仅在于它可能隐藏的秘密，更在于它激发的人类求知欲和探索精神。即使有研究表明它可能是精心设计的乱码，但仍有诸多谜题待解。作者是谁？创作动机为何？如何掌握了如此高超的乱码生成技术？更重要的是，对手稿的研究已经超越了破译密码的范畴，推动了跨学科合作，催生了新的研究方法。这些成果已在语言学、生物信息学等领域得到广泛应用。这个永恒的谜题将继续激励着一代又一代探索者挑战未知，探索无限可能。